各位爱护高屏溪生态的好朋友大家好。人生总是有不期而遇的温暖和生生不息的希望。越狱体长约53至66公分，翼展为110公分，体重约300至1350公克。越狱又称为红腰杓鷸、雌雄相似、虹膜暗褐色、嘴黑褐色、下嘴基粉肉色、嘴长下弯呈弧形、达头长3倍以上、脚青褐色，通常出现在河口、沼泽、红树林、水田，食物源为昆虫、螃蟹、软体动物。越狱飞行时体上羽色接近，无白腰，成鸟大致棕褐色纵斑和大杓鷸很难辨识。在台湾越狱数量少不容易观察，春过境四月和五月份为其北返时期，秋过境八月和九月份则为其南迁时期。桃园大园出海口、高雄林园汕尾漁港、台南曾文溪出海口、学甲濕地、金山濕地和许厝港都有机会短暂相遇。东亚族群的越狱繁殖于西伯利亚和中国东北，冬季会迁移至澳洲和纽西兰沿岸。生命何苦难为其他生命，今日鸟类明日人类。布萊克獨木舟生態研究中心2023年5月11日感恩。